今天带我姑姨和小姑来看我们这个房子应该怎么修。嗨，今天带小妹妹这里来了。先看一下我们房子的整体情况，了解一下哪些需要换瓦片，哪些材料需要更换。因为这个房子已经很老了，这边是必须要换的。这里有很多柱子呀、挑梁啊、领子啊都坏了，这里都要换。这个地方是最坏的，所以这个小偏房换的是需要最多的材料。上去看看上面有没有哪里需要换领子的。请他来看了之后，就需要我们换哪些东西，然后就去材料厂看。我们看是不知道的。中间的这方面的领子有点痛，这些瓦片没有哪去的，有瓦片拿的是。打个云吧。这些领子都要换。烂的瓦片碎碎的吧，挑成碎碎的。我的裤子少点火了。哦，这个没有啦，真的漂亮。漂亮哈。这儿过去噻，看到，在老子这边就过来了。专业的事还是要专业的人来做。这是抽得多个，然后有点大了，然后呢？说要全屋换那个琉璃瓦，看看作品。可以。这个房子比我们那个房子都还要坏，这是他们做的。我小姑爷还是阅房无数。我们这个房子后期维修成本听起来还是挺高的。这面墙有一点太歪了。最严重的就是这里，这个小偏房。奶奶说，以前这里就全部被那些瓦片下冰雹的时候，瓦片被砸坏了，后面自己买瓦来换的。量一下尺寸。2两。中间哈，只是中间行。2两。这房子有2百多块钱哦，2百。中间这个头发都有5秒，2米还有6米。啊，我上有挂有280。210克平方有210克平方，210几啊？这方面有。我算一下，100米每乘1.2690啊，90再乘1.2呢，108。210几个平方。2杠4的房子。啊，这个房子有点大啊。好，一条接水有的。210多个平方，不知道要好多瓦。测量面积的话，就是算瓦需要多少瓦。这个平方12张，280啊，乘以12，我这3240张，乘以这个就这儿，就那2种瓦嘛。59。69，69。还有别的呢？7块3一张。2块3一张。啊，对啊，你家部门。我挖个7多，我7多。
我也7斤4百多，材料就1万多块钱，材料差不多1万多块钱。材料要花1万多块钱。1万多块钱哪来哟？量一下我们那个挑粮是多少米？那件3米有点短。 3米本来就很大哇。3米多。啊，但是要盖了瓦要仔细了一点咯。3米。我们这个瓦还是个大工程啊。现在差不多就给它算完了。麻烦我看看。一听到这个价格，心都凉了。主要是我们这个房子面积太大了。看完了，现在回去了。等哪天有空了，然后带我们去看材料。材料我们自己买就要便宜一点，如果是包工包料的话，可能要贵1万多块钱。自己买材料，他们就来做，这样就要便宜一点。现在他们走了，怎么样？还是要花大价钱的。刚才我们这个姑爷大概在这儿给我们算一下价格呢，光是材料的话都需要接近小2万了。人工费的话，他要请5个工人，一个工人大师傅的工钱的话是500块一天。他说呢，修我们这栋房子全都翻修，包括接瓦呀、盖瓦呀，大概1个周能够给他搞定。所以这个每天一天下来也是大几千块钱，要2、3万了，差不多要这么多价钱才可以帮我们这个房子给它修建起来。从房子的架构上呢，刚才姑爷也说了，大体上是没什么问题的，就是有个别的柱头啊，包括那种上面层瓦的那种板子需要更换。每一颗就是那种柱子的价格的话，100多块钱一条，这些算下来还是要不少的费用。光是结构还是需要少一点的材料，最主要花的最多的话就是上面那个瓦，我们要用那个琉璃瓦了，就是全部更换，这些通通给它换那个琉璃瓦来盖，这样的话比较统一一点，也非常好看。刚才姑爷也给我们看了他以前就是翻修的那些作品嘛，很多房子修建的还是挺好看的，也比较符合我们的心意，是不是？对，甚至有些房子比我们这个房子还要破呢。对，样式好看，也很实用。它呢，琉璃瓦也不像这种老式的这种瓦片一样，经常需要人工去翻修。那个琉璃瓦的话，就是一直用，一直用。光是瓦片就要7、8千左右。而且还是姑爷给的友情价。对，他说如果是通通承包给他，就是我们什么都不用管，所有的材料啊、人工啊都给他，我们只给一个价格，那样的话还要贵很多很多。对，只是处在我们这种关系这方面嘛，他会给一个友情价，所以要便宜一点点。换吧，守不着孩子，套不着狼。对，是这个道理，换吧。为我们的安全着想。换。很快我们这个老房子就会大变样了。